Hi, I'm Martin Yishi. 我是黄文智。今天是狮王斯巴赖的特别节目，然后邀请到马丁尼兹一起尝一下我们原住民的风味菜肴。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呢 ？Let's go。好的，现在桌上已经非常多的菜色，这个是媲美啊头目等级的菜肴，你知道吗？你不知道我在讲什么，没关系。那我们现在先介绍这个比较特殊的主食，卑南族的阿拜。那它这个怎么吃呢？就是叶子不要吃，然后只是吃这里面这个东西。OK。这样子就可以了。OK， 没错。原住民就是用手，手也不一样。哦，是啊，第一道就已经超级好吃，那我觉得它后面等一下会飞上天的感觉。下一道，我觉得这位马丁是他想要先吃哪一个 ？Este。OK， 这个是就是小虾虾，直接吃不用剥。好，可以。母水果。如果这时候可以搭配一点个人的那个习惯啊，如果是我，可能会再加一点胡椒，那种风味啊，很刷嘴，可以一直吃配白饭。再来，我刚看到一个，以前小时候很喜欢吃的，小斑鸠。对，周杰伦的一首歌《老斑鸠》。猜。You guess. I don't know why is this, but I can try. 我答应你是在天空飞的 ，fly. Okay.So, I start? Okay. You try. Primera vez que lo como, pero sabe bien. Chicken. 然后这一盘里面有一个比较特色的地方，就是有一个也是我们的野菜，叫做中文好像叫鹿桥，它叫鹿桥，然后它是有点呛，然后有点类似像蒜头的东西，但是它是蒜头的表妹，它叫鹿桥，鹿桥。然后吃看看，会有点呛，吃看看。Tiene un sabor sabroso, dulce. Sabe muy bien. 他怕呛到一般民众，所以他有用一点点酸的味道来压住。不然通常我们是吃原味的话，是沾盐巴，沾一点盐巴就可以吃了。而且这个吃这个，以前的老人家都吃这个会比较不容易生病，它有那个增加抵抗力的一个作用。我们在吃我们的，每次来花莲都每天都很想要吃的无锅鱼 ，fish， 是，对 ，for me， amo el pescado， me encanta demasiado， oh yeah。很甜，马西奥瑞克，这是我最喜欢吃的。而且我们这里花东的鱼的肉会比较结实，因为他们都比较不会偷懒，他们都在运动。台北的话活动量最少，他说他们身体的那个肌纤维哦，他们都比较松散。我们花莲的鱼特别好吃。I love the shrimp. It's my favorite food too. Or stone? No. 这一道它里面是用石头，它先把石头用高温700度以上的高温烧了那个石头，只要它非常火红的时候，它就丢进去里面用石头在炒，你知道吗？你懂那意思吗？有人明 ？No 哦，这样炒一样炒，然后就把那个虾子炒完。他们家里有这种类似的料理吗？The fish, I love the fish. Is I in Venezuela I eat every time fish. Shrimp, we can find too much shrimp, but I love the shrimp. 他几乎每一道都讲了，就好像在家里吃东西哦。难怪我们长那么像，我们轮廓长得很像。Okay. Thank you. 最后我们用这个小米酒做最后的 ending， 那
下次看有没有机会的时候再请别的队友一起来吃也没关系。那就到这边跟大家说拜拜哦，拜，cheers。